我们呢跑来买这间，我买了一个吐司三明治跟一个美式。这个美式呢跟大家说是首尔大陆上最好喝的美式，真的没有之一，就是它了。只是它真的很远，然后它的 size 比较小杯，它可以选就是深焙跟浅焙，然后我个人就是非常喜欢深焙，所以我非常的赞赏他们可以选的这个行为，我非常的爱这一间。我们要来隔壁买这间我们很爱的热狗，很久没吃了。对，而且刚刚阿姨去银行，我们还在这边等她来。结冰了，结冰了，住口啊！有了，它有出来了。等一下吃进去是冰凉冰凉，哇凉哇凉的。哇，真的超冰的，你摸这个。大家早安，今天要去吃首尔大附近我们最喜欢的一间印度料理。非常硬的一间店。哎，快点点餐嘛！点了两个咖喱，然后这个饭是可以一直免费续，这个很好吃。这个是，就是它里面有加 cheese， 真的很好吃。超，这个应该是优格，对，反正就是，反正这边不管怎么点，其实都蛮好吃，然后就会吃到超级饱。这个就是饼，然后上面放咖喱，这个很好吃。虾饼虾，这个是桌边服务会出来的虾饼，刚许小姐忍不住直接去跟人家要。这个沾咖喱也超级好吃，大家一定要跟他们要。今天来这个新世界江南店，在高速巴士站，我们要去迪奥跟 Diptyque 领免费的香水。这里的一楼超多神奇的柜，我们到了 Diptyque 的快闪店，超级漂亮，天哪！我发 IG， 他就会给我们两模的小样，非常赞的活动，好开心哦！倒数日历耶，好漂亮。这也太漂亮了吧！获得了两个小样，竟然是传说中的道商，好扯哦！今天来益善洞，给大家看这个益善洞的小路。这好冷，这边脸好冻哦。我们来迪奥的快闪店。好可爱哦！经常获得一个迪奥的手环。他们就说上面是什么十二星座的，但是很漂亮啦。好漂亮的水晶灯。他们真的会搞这些有的没有的。哎，我想要一个。看到迪奥的倒数日历本人，好漂亮哦，好好看的，这个小小小的都超级可爱的，好可爱啊，好可爱。这里比较漂亮，这里比较漂亮，而且人比较少。这里超级香的，这里有一个迪奥的味道。迪奥合影跟真迪奥。结束了，就是一个超级小的展间。获得了我们的小样，这样我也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就是两管小香水。香水超级多，来隔壁这一间是卖香水跟可以试香的地方。这是乳液吗？好酷！我来先感受个什么细节，香香香香。许小姐有事，所以她先走了。现在要走去一个
咖啡厅，等凯下课，然后一起去北村韩屋。今天真的超级冷，我现在手在这边我都已经觉得要冻死了，天哪，超级冷。这边应该是昌德宫的样子，这边随便一条路都蛮漂亮的。找到了这间，听说看很漂亮的风景，要爬上去三楼，希望有位。点了一杯热拿铁，他们都是用这种很花的杯子装。点拿铁还有附一个，他们应该是自己做的吗？不确定，反正就是一个小饼干。刚有人走了，所以我换来这个窗边的位置，非常的不错。我们本来要来这个昌德宫，看起来是已经关门了，好吧，我们本来还想要买票进去的。今天真的超冷，隔壁这位先生已经戴了围巾、戴手套，还戴两层帽子。我们走到大家都来拍照的地方了。遇到夕阳，这里不知道是哪里，但好漂亮哦。这个 Baskin Robbins 也太可爱，是韩屋造型的耶。经过一间卖可颂的店，看起来都超好吃的耶，那我随便买一个回家吃。买了，希望它好吃。今天想来叫外送，现在外面在下大雪，不知道会不会也有很久。现在很想吃意大利面，应该会叫这个，或者是这个 Rosé 的，还在想。叫外送真的好贵，这样子要16000，就是大概400块台币。意大利面，今天是下大雪的日子。真的下大雪了。